欢迎收看 KPL 春季赛四月月度达摩精彩操作 Top 5榜单第五名，先来看 JC Warner 的达摩如何开团打开比赛局面。在与 QG Happy 的比赛中，双方一度陷入僵持状态。此时 Warner 的达摩绕至后方，一技能加闪现一拳打回三人，敌方布置后误瞬间被秒。随后 Warner 不慌不忙地牵制着马可波罗，虽然倒下却被队友复活，完美的一波零换二打开场上局面，帮助队伍扩大了胜势。榜单第四名，来看笑主的达摩如何一锤定音扳回劣势。在与迪奥火箭的比赛中，看到迪奥众人在打暴君，笑主的达摩毫不示弱，冲入暴君池一拳将三人定在墙上，随后 Sweeper 众将一拥而上，虽然丢掉了暴君，但却帮助队伍完成零换三，使 Sweeper 成功止损。榜单第三名，给到的是梦泪的达摩。在开局落后的情况下，面对 QG 的步步紧逼，梦泪一拳反打轰住三人， QG 众人瞬间残血， AG 其余三人完成收割，仅剩一人的庄周也是强弩之末，难逃一死。 AG 超会因梦泪的关键大招完成逆转，瞬间扳回劣势，简直精彩至极。榜单第二名，这次依旧是 JC Warner 的达摩。在与 YTG 的比赛中，已经来到大后期的双方场面一直僵持， Warner 在草丛中碰到了敌方项羽，面对气势汹汹的 JC 众人， YTG 慌忙后撤，而 Warner 果断不给机会，闪现将大招将 YTG 三人牢牢定在墙上，强势开团。随后 Warner 带领队友开启追击模式，将 YTG 众人逐一击杀，想要逃跑的哪吒再次被达摩一拳打回，再无机会， JC 顺势一波结束比赛。我们来看一下 Warner 达摩的出装思路：抵抗之靴、暗影战斧、冰痕之握、守护者之铠和力量腰带。暗影战斧可以帮助达摩打出更高的输出，冰痕之握可以让达摩更好的粘人。可以看出 Warner 的达摩更偏向于输出，能够利用于大招打出更高的伤害，让队友完成收割逆转战局。榜单的榜首，来看七杀的达摩如何临危不乱逆转局势。在与 E-Star 的第二场比赛中， E-Star 众人埋伏在草丛，七杀的达摩路过被瞬间激活，但七杀不慌不忙，在宫本大招落下之前果断反打，一记如来神掌将 E-Star 三人排在墙上，打完最后一丝伤害，果断后撤，死血逃生。XQ 的其余众将们丝毫不给活路，一路追杀，完成零换四。XQ 因七杀的完美大招，不仅化解了 E-Star 的埋伏，而且追回了劣势，榜单榜首实至名归。我们来看一下七杀达摩当时的出装情况：狩猎宽刃、隐忍之足、红莲和魔女斗篷。我们可以看出七杀的达摩更偏向于防守，狩猎宽刃没有升级，可以更好的抢野和保护己方野区，红莲斗篷和魔女斗篷提升了物抗和魔抗，也有一定量的持续伤害，才能在这波团战中扛住敌方的集火，完成致命反击。达摩在版本更新后，在春季赛中登场率变得非常高，达摩的大招往往可以扭转战局，而选手们的达摩似圣僧一般给我们展现了其一锤定音的威力，希望在以后的比赛中选手们能打出更加精彩的操作。好的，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您可以通过王者荣耀游戏客户端和王者荣耀助手参与到比赛的竞猜，更多精彩内容尽在 KPL 王者荣耀职业联赛。